你要不要换一个便宜一点的石头啊？我的手已经离家出走了。你能看得出来我在舞吗？我都快残废了。4个主播当中我是最难的，他们演的都是人嘛，对不对？7天话口语。Hello， 大家好，嗨，亮，我是玄颖。Hello， 你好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亮，我想问，刚才那一段是欢迎我吗？还是说这是我的挑战？是欢迎你，也是你的挑战。谢谢，再见。没有啦，没有啦，其实是表演给你看一下。真的吗？但是有吓到我哎，而且你看他们还有跳凳，我报新闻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。那今天的尚方宝剑，就让我们来看记忆可以如何训练。我全身上下最不用到力气的就是我的手。对。然后我要举这个狮头。对。这狮头多重啊？大概3公斤左右。我真的后悔来这里。一般都要练多久才可以真正的舞起来呢？最少都要练上半年吧，才能做。所以给我7天，给我7天。我不会把太复杂的动作教给你，可能教给你一些基本的动作。接弟子一半。玄颖，不然你来试试这个狮头。我都不知道怎样试。下面拿起我们狮头，有几个部位我们要注意的。这个就是那个手柄，就是我们扶着那个。哦，手是放在这里的。对，一个手扶着手柄，一个手操控嘴巴。OK。然后这个就是操控那个眼镜的机关，然后这样拉它眼睛就会眨。然后这个就是给我们的头靠着的。不然我先把它举起来再说。好，一只手扶着嘴巴，一只手拿着手柄，这样拿。就顺着拿哦，这样啊，对，这样拿，然后靠着，头靠着。你的手是怎样？这样吗？大拇指夹在这个框，这样吗？对对。OK， 现在我要一个帅气的，把头拿掉。这样，嘿，这样，嘿，啊，对。女狮子变女疯子。我们现在就正式进入实操阶段，你教我一些动作，我回家好好的练。好，我们会教你一个基本的踩青套路，包括了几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就是起狮 ，OK。然后第2个就是行礼，就是我们叫的所谓的3拜。然后第3个我们叫3星，就是有3个抛动的动作。OK。然后第4个就是刺青、吞青、吐青，所以应该有6个到7个动作。我们先不拿狮头，我就用这个鼓棒当着，在操控那个狮子。说第一个动作起狮就是要用到马步，说马步就是把脚张开过肩膀，然后这样蹲下来。这么低？标准的马步就要90度。OK， 狮头举高，然后摆7个动作，左边、右边7次，会加起来7个。来，1就1左，1左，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回来中间套下狮头。哦，下一个步骤就是我们叫小跳，所以就是从马步过脚。嘿，对，大致上是这样。这么简单吗？难以置信哎。因为你拿着鼓棒，所以简单。然后下一个就是行礼，就是我们的3拜。我教你那个简化版。好。我们从视频码，然后指左脚1次，然后右脚2次，左脚3次，转右边，没有，转右边，同手同脚。看它这样。我这样对吗？反边。如果你左脚在前，就要转右边。不然我先录一下，等一下，拿手机，等会儿，不
完我回去我就什么都不记得了。OK。OK， 马步蹲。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中间，石头靠下，然后左脚回。可以。拍是拍下来了，那我看一下狮头吧。那嘴巴要关住哦。这个狮头的起势的角度是要这样。要顶着，手这样。你要不要换一个便宜一点的狮头啊，老开一点，教练？你的手不要拿这么直，要开一点点。啊，那平衡点不是好了，可以了。然后摆着，一样，你手一个拉前，我都说不出话了。这样摆着，摆左。啊，摆右。OK。我叫我的女学生示范给你看，她能做到的哦。哎，我的手已经离家出走了。这么轻松的吗？你注意看他的手是打开的，它有一个平衡点。你不累吗？可以，你来试试看。那个手柄你可能不要抓这样前，你抓后一点。以前我会觉得这是一个拼力气的一个表演，学习了之后才发现它当中有这么多细节和技巧是你需要去学会的。可以吗？今天就这样先啊，今天就练这样先。但是教练，我回家了，我就没有狮头了，那你觉得我应该怎么练呢？你可以拿一个哑铃，还是拿1袋米，3到4公斤的重量的，感受一下。好，我会加油的。可能因为它里面有好多的那个竹子是比较坚硬的，然后我又不太会怎么样去抓住它，所以我现在手好像触电了一样，我的天哪 ！OK， 没关系，这是必经之路，又到了练习的时间了。那今天白天我有日常的工作，现在呢刚刚放工，有一些累，但是我觉得还是应该坚持下去。那教练之前呢就建议举着米袋练习，我刚才找了找，我们家没有现成的米袋，所以我就做了一个箱子，做一个简易版的狮头，来找找感觉。我又回来练习了。今天呢，我想要配合鼓乐进行一些练习。那这个练习是不可以在白天进行的，因为周边的厂房都有工作人员嘛。只有到了晚上，大家都下班回家了，只剩下龙狮团。不过这段时间也不是太长，他们必须要在10点之前结束，所以练习的时间是非常宝贵的，我也要抓紧时间。等一下，是怎样？一开始就起了。啊！兵荒马乱。我刚才到中间那个噔噔噔噔噔，然后我就左右，我整个就乱了。我们现在学一些形态上的表现，因为我们说武士就是扮演一个动物嘛，然后动物也有喜怒哀乐，所以就是我自己要先冥想一下，我自己是一头狮子。对，我们就是好像一个演员嘛。我来试一下。好，你先试一下惊讶吧，惊讶。惊讶，看到一个东西，嘴巴张大的时候，先往后跳一步，这样。这样啊，对，那个表现就比较夸大一点。OK， 再来一个表情。怀疑。这样，这样。再来一个。怕吧，怕。怕。对了，这个就表现得好。OK， 哎，那不如教练你做一个，让我看看。碾杀我。哦，嘴巴还要抖一抖，细节是有很大的不一样的。对啊，我每次教我的学生是说，采青的时候比喻一个场景，一个狮子来到一个荒山野岭，然后无缘无故发现食物，然后他饿的表达，他就一定会感到很兴奋，然后无缘无故为什么有一个东西，他就会感到怀疑，然后会做一些试探的动作，
那我最后要呈现的是一个完整的表演，所以我要给自己设计一个剧情吧，就是哪一些动作在我第7天真正表演的时候，我必须要做到的，也就是我自己的一个挑战。我就给它设计是来到了一个山间，我要表现狮子的喜悦的这种神态。无意间用眼睛发现了有一个食物，就是我的亲。我首先是有点害怕，之后呢，我要稳定自己的状态，我就要环顾四周，向前之后试探2次，试探完了之后，哎，我终于可以吃了。他要闻一闻那个香味，所以有一个嗅的动作。最后呢，我要吃掉亲，吃完了之后，我要有一个开心的表现。总共对我来说，我要展现12个不同程度的一个状态的。教练，你帮我看一下，我这样12个步骤可以吗？试探过后，然后要加一个3星，然后就吃，还有一个咬那个青，然后吞 ，OK， 然后把那个青吐出来，然后结尾还是要一个行礼。你一来，我又多加4个动作。哎，看错了，一边对一边错，全部都往下都。哦，啊，哎，等一下，所以你这个描啊，这些表情你都是跟狮子学的吗？猫，你看猫的什么？他们在那边趴着啦，怎么玩球啊，怎么走动，猫都是很疑心病很重的动物。去慢慢走过去看旁边有没有东西，后面有没有东西。我觉得4个主播当中我是最难的，他们演的都是人嘛，对不对？一个跳舞，一个唱戏。一个诅咒根本都不用演嘛，对不对？挺难的。我呢是一个动物，而且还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接触不到的动物，是一头狮子，有多难？我不能输。刚刚结束了训练之后呢，我马不停蹄，马上来到了一片祖屋区，因为我知道在这里我可以找到我的师傅，我要来拜师学艺。教练，今天是我倒数第2天来练习了。哇，我觉得时间过得很快，我有点紧张。你确定我真的是可以舞那个狮头吗？虽然时间有一点短，但是我看你的进展都蛮不错了。那我已经决定了，就是这个流程。我今天就是要从试探、秀、3星、吃，然后到最后行礼这一些形态的部位要加紧练习。好的啊，我就自己练10遍了啊，你们就别管我了。我现在就有一种好像我明天要出队的感觉，我不能演砸。我现在最担心的就是明天我会忘记一些动作。哎，错了，脚对，我都快残废了，真的是对体力有一个很大的挑战。但是我不得不说，就是我没有基本功，站的还不是特别稳。所以可想而知，真正那个舞狮人哈，他们有基本功的时候呢，他们其实那个漫长的过程也是非常非常辛苦的。终于穿上了舞狮队的衣服。1、2。我平时看到的狮头哈都是红色、黄色，蛮可爱的。为什么你这边的狮头是不太一样？我们的狮子属于比较传统。哦，怎么说呢？在各个方面都在外面看到的狮头都不一样。这头是一头刘备狮，画的这些颜色都是要代表这个人物了。哦。然后狮头上基本上为黄底，然后配搭5个颜色。OK 啊，青色代表赵子龙，蓝色代表马超，红色代表关公，黑色代表张飞，黄色代表黄种。所以这个五虎将是扶持他，
登基座位的。然后为什么这次是白毛？因为我们要显示刘备比较有智慧，狮头好像人一样嘛，你到一个年纪，你就会有生白色胡子，而且这个毛也软软的。对，这个毛我们叫炭羊毛。哦，怪不得。对，所以这个毛比普通在外看那些蓬那种 fluffy 的那种狮子的毛的价格又不一样。这个毛等于可能3倍哦。那这一头我看起来不太一样，因为它的这个毛就不是那么柔软的羊毛，这个是什么呢？这个是一个佛山狮的造型，然后这个用的毛是用马尾的毛，所以这一头会更贵，绝对更贵，在香港出产。对，那这一头应该有1000了吧？不止1000块，所以应该要2000新币左右。哦。我心里一直有一个疑问，因为我们不停地在摸这些狮头，但是我听说其实狮头不可以随便乱摸，是有一些禁忌的，是不是？老一辈那个年代，狮头价格都很高，就会比较特别照顾这个狮头，因为这个狮头的角接触点会比较弱，对，这边比较弱，所以我们都会避免这样撑起来，然后眼睛部位我们尽量不要去这样抓它。传言我们说就是那狮子开光过了，就有一个灵性。除了价格之外，其实也是一个尊敬，一个尊重。对。7天话可以。